日照金山。现在离高原越来越近了，然后天亮的越来越迟。现在是北京时间的8点钟，天刚刚亮。昨天是在这个214国道旁边录的影，今天要连续爬28公里的上坡，然后平坡加起来是40公里。在国道旁边看到了一只小牛。我从远处看还有一只小狗，它是受伤了还是睡着了呀？哎，小牛，小牛，你是受伤了吗？这边又遇到一家4口，羊爸爸、羊妈妈，还有2个羊宝宝，一家人好幸福呀！现在的海拔是2400米，在这里休息一下吧，吃点中饭。这个是昨天晚上买的馒头没有吃完的，这样吃的。有点冷，馒头是冰的。进入香格里拉，这天气真的太奇怪了，给你们看一下。现在是我的位置是零下4度到7度，热死了都。它太阳底下的温度很高。山里面连信号都没有，除了山就是山。要赶快走出这一片山地，要不然很危险。现在是海拔3000米，实在走不动了。今天就在这边空地上露营了。对面那个雪山是哈义雪山。日照金山。